大家好，我是太极妹。今天我们要一起练习的是城市太极单剑。好，我们今天从第一招复习到第二十招，开始。朝阳剑，仙人指路，青龙出水，护心剑。青龙出水，翻身下勾剑，青龙转身，斜飞，转刺点头。金鸡独立，仙人指路，盖兰式，古树盘根，二虎扑翅，乌龙摆尾，倒卷弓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和太极妹一起来练习城市太极单剑，谢谢大家。